今天介绍的是超仿真快速暴走迅猛龙 2.4G 遥控恐龙模型。这款呢是超级仿真的迅猛龙恐龙玩具，它有非常逼真的行走姿态，一定会让你非常惊艳哦。介绍一下玩具外盒，这边有一个大开窗的，可以看到它里面的玩具。那上方这边呢，它有介绍它每个功能解说，有遥控行走、炫彩灯光、多关节的摆动。那这边呢还有一个开口呢，可以直接摸到里面的这一只恐龙纹路，非常的细致哦。那正面这边呢还有很精美的图案。那侧面这边呢，它有一个手提握把，这样子呈现90度，提起来之后就非常的好拿。那转过来可以看到它这边有完整的图案，还有它遥控器上面的解说。那整体来说，它的包装非常精致，很适合拿来当送礼用哦。介绍一下玩具细节。玩具的内容物里面呢，包含一只恐龙模型、一个遥控器、一个 USB 的充电线，以及中文的说明书。这个恐龙模型呢，它其实有2个颜色可以挑选哦。那我们依照我们图案上面呢，有分为土黄色，也就是现在看到的这一只。那还有另外一款呢是绿咖啡色。那我们会以网站上现有的颜色为主。介绍迅猛龙的模型。那这只迅猛龙呢，它的尺寸呢还蛮大的哦。那我以2只手捧起来的大小呢，大概是这样子。这个是以恐龙的模型来说，算是蛮大只的尺寸。那它的细节部分呢，可以看一下它这边的纹路非常细致，它有很多像是棱棱角角的刺。那它的表面呢，也有很清楚的刻画它所有的细节。那它的制造的原料呢，它是使用高级 ABS 塑料制造的哦。它的摸起来呢，虽然是有棱角，可是它其实是有倒圆角的处理，所以摸起来是不会刮伤手的哦。它的非常的仿真，它的细致纹路质感蛮好的。那它的身体呢，它是可以上下前后这样子摆动。那这边要注意哦，就是不要硬去拉扯它的身体，因为这个是让它在遥控行走的时候可以很灵活的去摆动它的身形，这样才会有逼真的感觉。那它的尾巴也是，它是有一节一节的方式去接成的，可是它也是有灵活的去摆动，所以这边呢都不要去硬扯它。那我们看一下它的瞳孔的部分做得非常的细致，很像真的有眼睛的这种瞳孔的深邃的感觉。那它的嘴巴呢，它是可以开合的，轻轻的开合是 OK 的。那它的机关呢，有分为刚才所介绍的身体这边的关节以及尾巴关节之外呢，它的2只后腿呢，它这边的关节也非常多。来看一下，那它的脚底这边呢，有防滑的防滑垫材质。那它的腿这边呢，有一些洞洞的地方，就是它的声音的音响的地方。那它2只前脚的部分呢，它是有轮子的，这是一个辅助轮，可以让它在行走的时候是可以扶着地板这样子前进。那它嘴巴里面呢，现在还没看不到，因为它还没有接电。如果接电的话呢，可以看到它里面是有一个灯泡，然后会发出蓝色的灯光。那最后呢，它头顶这边上方是有一个按钮的。那按钮呢，其实按下去之后呢，在接电的状况底下呢，它会自动的摇摆的模式。那整体的造型呢，非常的仿真哦。这只恐龙的底部的地方呢，我们来翻到后面看一下啊。它这边呢有3个机关。那首先呢，最旁边这个机关呢，它是可以让它的尾巴分离的机关，就是按下去之后呢，我们把它的尾巴往外面拉开，这样子它的尾巴就可以分离。那它整只呢就会像是断尾的恐龙。那这个呢可以装回去，那装回去的方式呢一样呢，就是按压刚才这个按钮，
按下去之后呢，它这个卡榫呢直接插进去，这样子扣紧之后呢，它就可以恢复原本的样子。那第二个部分呢，这个孔呢是充电孔。那充电孔的话，这个玩具本身呢有附这个 USB 的充电线，那其中一端呢插上它这个充电孔，那另外一端的部分呢，你可以自备那个插座的这一种插头，插上去之后接上插头充电，它这边就会闪烁红色的光芒。接上电之后呢，它这边就会有发出红色的光，这个就是代表它正在充电中。那如果说它这个电呢已经充饱的话呢，它这个红色的灯光就会熄灭。那这边说明书上是写说大概需要2个小时就能够充饱。那充饱之后呢，大概可以玩2个小时左右的时间。那基本上呢，还是要依照你使用的时间以及这个电池它耗损的程度，所以可能会有一些误差。介绍遥控器，这一台遥控玩具的遥控器呢，它是 2.4G 1对1对频的遥控器。那也就是说呢，它是有好几台恐龙一起玩的话呢，是不会受到干扰的哦。那它整体造型呢，是依照恐龙化石的概念去做设计的，它有点像石头的纹路，非常的仿真。那还有很可爱的恐龙的骨头模型，非常可爱。那它使用的材质呢，是高级 ABS 塑料制造的哦，边缘都有做圆角的打磨处理，不会刮伤手。那这一台呢，它是需要自备电池装入的。那我们把遥控器翻到背面呢，这边有一个螺丝啦，记得先把它解开。解开螺丝之后呢，它这个必须要往下推开，这样才有办法顺利的把盖子拿起来哦。那打开之后可以看到这边要装入2颗3号电池，这边的电池需要另外购买哦。请使用全锌钛锌电池，请勿使用碱性电池哦，因为碱性电池电压过高，容易将玩具弄坏。那我们装好电池之后呢，再将我们的盖子盖回来。那轻轻的推上去之后，它就会卡住。那这边的螺丝再把它锁回去。装好电池之后呢，我们这边呢可以直接开起来对频。那首先呢，我们看到遥控器的左下方这个地方是它的电源。那按一下之后，这边眼睛的地方它就会有亮红灯。那亮红灯是在闪烁呢，就代表它尚未对频成功。所以呢，你这边要记得将恐龙的这边的开关也要把它打开。那它的开关呢，就是刚才充电孔的最左边这个是它的总电源。那它有 on 跟 off 开关。那我们要把它的这个开关呢拨到 on 这边。那它这样子就会有开机的音效哦，就是恐龙的叫声。那它嘴巴这边也会有蓝色的灯光。好，那我们就先放在原处。那我们现在呢，直接来看一下它刚刚这个眼睛的地方，已经是直亮的灯都没有闪烁，那代表它对频成功。那我们现在来操控一下这个遥控玩具。这边呢，遥控器有呈现箭头的部分呢，就是它的方向。往上往下就是代表前进跟后退，就是它的头部这里。那特别提醒一下哦，就是我们还没有操控它，然后闲置一段时间的时候，恐龙它就会自动的有一些动作，所以这个呢先不要被吓到，就是它本来就会这样子。好，那另外呢，就是回到遥控器这边呢，它有左右2个呢，这代表的是它旋转的方向，向左跟向右。那基本上就是这4个键，就是它控制方向的部分。那中间这边有一个小小的这个圆形箭头的地方，这个按钮呢跟它的头的这边的按钮是一样的意思，也就是说我按下它之后呢，它就会自动去跳舞。那我们没有办法就是用遥控器去控制，它就是会自动去动。那我们等一下再示范这个，我们先示范前进后退还有左右这几个键。好，那我们就直接来对频。我现在按前进后退，看一下它的后脚的姿态哦，非常的仿真。那我们给大家看一下近一点的特写。它的
的嘴巴这边有蓝色的灯，它的后脚非常的有力。那我们来看一下左右这边呢，它的形态呢是指它身体的左右。很像在摇屁股一样，就是身体会左右摇摆。那你可以搭配它前进或后退的键。它就可以转弯。非常的逼真哦，它走的速度也非常快。所以我们可以看到，它前轮这个轮子，它其实就是单纯只是辅助用的，那它都是靠后脚去走动，带动它往前进。那我现在来示范呢，刚刚讲到的这个自动的按钮呢，它就会自动往前进。那我这边呢，把镜头拉远一点看一下。那我现在按下这个自动的按钮之后呢，它就会自己行走咯。好，准备看一下。它也会自动停止，然后再往前。那如果它过了一下子之后就不再动的话呢，我们就可以再重复再按一次，它就会再一次。然后后退跟前进啊，还有它的摆动都是自动的，所以它其实有一点爆冲的状况。那这边如果你在它爆冲的状况下还要想要再控制它的话呢，就直接再按一个前进、后退或是左右键，它就会切换回来了。那如果你在切换的时候发现它没有办法正常操控的话，可能是它的对频已经断线，所以你再重新按一下它的开机键，然后它这边就会亮红灯的话，就代表已经对拼成功。超仿真的迅猛龙遥控玩具推荐给喜欢恐龙的小朋友们哦。那我们今天的介绍就到这边。